那回到我们本科，神经传导物质只是学理的一部分而已。我们再看下一页。本身在13年前，我接受了刚刚有提到的圣达玛学院的一个心灵教育的训练。从在医院，在我刚刚讲的身心科里头，我们学会了导引放松。可是我还在医院，我很清楚知道，我期待个案放松，我自己并不放松。当时的我讲话的音调比较是这个样子，他的共鸣腔直到喉咙以上，代表这个人的话思考敏锐，反应迅速，可是心情是常常会很容易起伏的。那时候我为了让自己能够导引个案放松，我在练导引。我那时候学会的是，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把音频降低了，可是我在我共鸣腔拉不下来。而经过这13年心灵的成长，自我的蜕变，我很享受我这20多年的医疗生涯。因为大家可以听得到现在的共鸣腔位置不太一样，对不对？下午103讲堂很好，因为好，今天有很棒的都是学术的讲座，鼓励大家去听。可是我这边邀来的都是另类中的另类，包括我们的家族排列的海林格老师的体系，他说今天下午我们的团体会做一个小小的团体排列，喜欢体验的人下午我就来大家带大家体验一个生命中的另类经验。而且因为我们是医疗人员，我可以很清楚地告诉各位，此刻你的理性大脑、感性大脑以及本能大脑，其实它是可以同步运作的。每个人是可以找到自己潜意识心灵的力量，合并了今天大家所懂的自然医疗、营养以及各种的方法，让自己找到生命中的另一片天空。再往下看，学理我也忘，就是这些疾病我们可以从内分泌学、自律神经的调整，而且这两个系统它都在脑下垂体，脑下垂体它的前叶跟后叶正好就是在控制我们的内分泌，那后面就是控制我们自律神经。而很多心理疗法，因为我在网络上认识了一些朋友，我邀他们来。如果你是有学习心理、学习瑜伽的，你会知道呼吸法、定位它非常的重要。其实因为透过这样的同频共振，我们会从我们的下视丘、脑下垂体开始启动身体的自愈能力的改变。好，往下。在我们的团队，不是只有经验，甚至为了让更多的人可以很短的时间让自己心境改变，这个是从美国太空总署他们的网站资料去收集到的。我们看生命不是只有看个体，我们还看宇宙。从宇宙形成的过程，我这个大概已经用了十年左右了，我连没有上过课的欧巴桑，他看到说原来我们是从1137亿年前宇宙大爆炸纯能量的状态，透过宇宙的演化才开始产生了地球，透过宇宙的演化才开始产生了生命，最后才开始产生了人类，人类最后才产生了疾病。他豁然开朗，了解中国人在讲的天人合一，由美国人替我们做了一个盖了一个保证章，所以我出去打遍天下无敌手，就是我们的天人合一，走到哪里都可以去跟人家说明跟分享。好，往下。那包括基因疗法，除了干细胞之外，现在其实真正最夯的是表观基因学，透过营养的启动，透过情绪自律神经的改变，透过心灵，又是下午103讲堂，我会跟大家分享国际上针对心灵疗愈的练习，它已经可以在我们身体的发炎因子有什么样惊人的变化，都有跟大家分享。好，再往下，临床上我们透过一些能量仪器，从图形化的方式让来的人知道他的代谢循环，我们的心脉整个身心灵的状态，透过图形化，我觉得这是外国人帮中医又做了很好的诠释。再往下，另外一台仪器是工研院他们研发出来的，除了现在最夯的自律神经之外，他把中医的脉象也弄进来了。那因为我是身心科医师，我又把这样的一个脉象跟我们的心血管收缩以及潜意识做了很深的结合。
我们的光流整合医学中心成立六年多，这台仪器帮很多人算命。你小时候爸爸妈妈不够疼你，父母亲的个性差异，你会在黑色深层脉看到那个分裂波，跟标准的一个海浪波一高一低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当然，好像李顺来博士，好像陈立川博士，等一下 speaker 里面，我们都跟他们做了很多的互动跟情谊。因为有时候我在想，透过这个跟重金属中毒也有关，我需要实证研究，可是是需要经费，像李市长讲的，有兴趣我们一起来跟国家争取。好，往下，听说我只剩三分钟。那量子医学它就是生物物理学。目前主流，你要看到化学的改变，其实你大概疾病已经形成了，你必须在疾病的早期就找到那个征兆。那透过我们现在用的这些仪器，从气场的图形、脉象的收缩，到这个一个数值的变化，我们现在在临床上帮助人改变。再往下，我告诉各位，生命真的要享受。来我们的团队，你不是来接受治疗。大家看到了没有？你来这里可以享受美女的陪伴，他们轻声细语的跟你讲话，也许是利用声音。好，再看下一页，也许是陪你跳舞。好，再往下，也许是透过舒压。好，再往下，也许是透过房间的一个画画。OK， 再往下，甚至传房间所谓的催眠，我们把它称为意识清理，是我们认为你应不能局限在前世今生，而是从前世今生的课题，你可不可以改变你大脑的神经连结，改变你的意识结构，然后让你从今生今世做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决定，活出真正的自己。全球的健康其实每一年都有更多的疾病在发生，刚刚我们的杨理事长讲过了。再往下，压力其实是很大很大的问题。我们再看下面，包括连医师已经越来越多人不想当医师了。那这个是很好的，因为没有这些重症的医师，现代人必须更重养生，是吧？更重健康。CAN 是未来的医学，这是百分之百的。好，我们再看下面，可悲的是连医师都被肿瘤、被各种疾病缠身。所以我们的团队强调的治人先治己，我们在陪伴病人得到健康之前，自己要让自己真正的健康。好，那就像刚刚讲的，其实药物再往下，它在发挥的效果之前，通常副作用已经先发生了。为什么？因为药物手术它可以用来治疗急症跟重症，可是它不应该长期使用。吃药抑制症状我接受，三年前我自己车祸，这边碎成七块，我也是照常开刀。那很多人说，杨院长，你鼓励人家做心灵医疗，你有没有手术中有没有做麻醉？我跟他说，我不是关公，麻醉要照打，打完你要做排毒，你要做吃啊。其实我在住院期间，我都偷偷带我的抗氧化剂去打，打完我跟你讲，真的就更不痛了，我根本不用吃药，你知道吗？好，再往下，那因为它是有阻断的。阴阳相生，西医跟自然疗法它其实必须合作。二十一世纪来到了融合的时候，我们并不盲目的排斥这些西方医疗，可是我们要有智慧的应用它。我们再往下，这就是刚刚讲的，高血压它其实有很多其他的机转，你吃药只是让你看不到数据，很像你是汽车的红灯亮的时候你赶快把线拔断，这是错误的，这是错误的，请你要找到它真正的因。刚刚讲的精神分裂症、忧郁症的人吃药以后，其实记忆力一定会越来越不好，因为真正的病理没有被解决。糖尿病、高血压、致症，并没有治病，所以这些人到老了，其实高血压的到后来一定会得糖尿病，糖尿病后来会得高血压，这是中医的前辈告诉我，因为他其实是新陈代谢出了问题。好，再往下看，包括忧郁症，它跟身体的营养是有关的。好，再来。刚刚已经推销过了，下午103讲堂会谈心灵疗愈如何去改变我们细胞发炎因子。好，我们往下，那目前已经有越来越多的实证研究在告诉我们，这是真的，这个梦想是可以被达成的。好，再往下，那想跟各位分享，真的很感谢今天来到这里，可是不要只有今天来，麻烦各位未来我们团队的活动继续参与。
我们这个平台需要更多人的参与，我们需要学者、专家，我们需要医师，我们需要教育人员，我们也需要民众，我们才能够在生命中去实证它是真实存在，而且我们能够来到这里，找到自己生命独一无二的一个方向跟理路，找到你的优质健康，再往下。在我们目前的团队里面，个案就是这个治疗疗程最核心的主角，那你必须为你的生命负起责任，你必须愿意学习跟改变，你不懂的我们可以帮你，可以教你，可是你不要告诉我不会。那在这过程中，医雅整合心灵养生、脊骨医学，包括中国传统医学、能量医疗、抗老化医学、分子矫正、营养医学，它其实就是我刚刚讲的，我们已经再也不能分各个理论学派，我们必须用统合的方式，好，往下学习，再来行动，收与放，它是阴阳相生。那工作二十几年走到现在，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疾病它真的不是疾病，所有的症状是要帮助我们认识自己，认识生命。你一定是过走错了路，过错了生活，你才会有遇到症状。症状是要让你真的了解你是谁，你愿意学习跟改变。我跟你讲，你未来跟我们一样，你不是在担心我老，我会不会老，我会不会死。每一天你会去思考的是，我有没有活出我该有的样子，我有没有讲出我该讲的话。好，我们再看下一页，原生整合医学。每个人的生命都是一朵花，我们的生命都可以跟花朵一样，跟自然是和谐跟合一的。我们再往下，原生的爱，我们每个人的生命都有属于自己的花朵，这是百分百的。不相信的，你来找我，我帮你做气场检测，我帮你算命，我告诉你说你有什么特质还没发挥，然后你可以怎么做出来，我们从身心灵整合医学来告诉你。哎，稍微往前，然后在我们的环境当中，我们学习用爱做好每一件该做的事情。我们的打扫阿姨，她每天练九式瑜伽，她每天在整理的时候是带着爱心去整理那个环境。然后我们的医师、医疗人员也是用最真挚的爱来帮助该来的人。那最后，我们是希望每个人能够活出自己的生命特质。最后下一页，好，最后来。刚刚讲的身体、情绪、心智、精神四大结构，当它崩溃的时候，才是疾病它的原有。所以在下午，我很急迫，我找了六个讲师，从营养学、从牙齿、从情绪排毒治百病，还有海灵格老师，他在他年纪大了之后，他把他的家族排列又再有整理改变之后，他来跟大家分享生命有一个更深层的改变。好，再往下。还有很重要的自闭、过动、雅斯伯格，其实跟我们怎么让孩子出生是有关的。我们再往下，下午103讲堂，我们应该说从下午的103讲堂，从今天的见面，邀请大家一起来走新科学及身心灵的整合医学，我们一起来找到生命的新方向。好，在这里，谢谢各位。